追偶像的快乐是连续更新的舞台与时常开启的直播，追演员的惊喜则是一部部好剧上线。跟唱跳爱豆一样，演员的一部剧一般少说能播1月，战线拉得长一点可以将近2月半，完全够剧粉们讨论。开年后，小花里边粉丝会欢乐的当属于赵露思和虞书欣了。前者年初上了一部《且试天下》，暑期又来了一部《星汉灿烂》，这参演的后浪也在预备播出了。而后者在宣传小兰花不久后，这又一部新剧来袭，从古装转换到现代，两个人的小森林上线，虞书欣成霸屏新女王。近年来，徐达言情剧在挑选身份方面逐渐向自然靠近，杨紫的盐蛋是四叶汉蛋极为稀有，功效是疗愈所有。景甜的司藤是青藤所化，生存于世间，作性脾息与植物无差别。玄幻剧里是在原型上做设计，而现代剧里则是在职业上有创新。在两个人的小森林里，男女主一个是研究植物的，一个是观察鸟类的，两个人通过对一只鸟品种的判断而产生交集。剧目拍摄与后期滤镜总体方向是足够清新，画面看着就让人舒心，亮色调与大自然的呼吸感。虞书欣和张彬彬虽是首次合作，可从两人的连麦直播来看，虞书欣的外向性格终究是带动了张彬彬。两人在片场趣事多，感情氛围好，这在剧里所呈现出的对手戏才会有爱。庄宇腹黑冷面都市男，虞美人自恋活泼俏女郎，两人你追我逃的相处模式很是好笑。从意外相遇到意见相合，这部剧包含暗恋女追男、浮夸甜妹搭配冰山帅哥、欢喜冤家最后倾心相守等众多元素，几乎能看见亲爱的余生等大爆剧的影子。虽然套路，但就是有市场的。两人的剧组日常也很有爱，在片场被张彬彬虞书欣的脸一整个填住，前面还在戏里捂住虞书欣的脸一整个捏捏捏。出戏之后，虞书欣一脸委屈，表示自己被捏痛之后，张彬彬马上起身安慰，还飙出了台湾腔来搞怪，你没事吧？两人在片场真的不要太搞笑，安慰并顺手了好几把星星子的脸可还行。在最新放出的虞书欣张彬彬禁欲吻花絮也是笑料百出，而且现场在拍吻戏的时候，虞书欣更是说道你好猴急呀，最终的吻戏仍然会让人脸红心跳加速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虞书欣的亲爷爷惊喜现场客串，饰演卖帽子的摊贩老板，还帮孙女儿和男主角的感情助攻，令观众大呼超可爱。剧情中，虞书欣和张彬彬一起去逛七夕市集，拿起路边摊贩卖的帽子试戴，被老板夸赞你戴这个帽子很好看，开心的转头问张彬彬觉得如何，对方却只是沉默的掏钱包准备付钱。老板误会他们是情侣，便调侃你男朋友肯定说好看，不然他怎么会付钱呢？一句话令男方羞得连钱都不付了，转头就赶快走人。爷爷客串的这段戏虽短，却对男女主起了助攻作用，可爱的场面令观众大呼有趣。虞书欣也特地转发这个片段，夸赞爷爷第一次拍戏就演得超棒，镜中远景3遍演的一模一样，而且都一遍过了，我一定是遗传的基因吧，哈哈！谢谢小森林剧组给爷爷的机会。网友热烈讨论，爷爷真的有演戏的天分，可爱的星星有个可爱的爷爷，爷爷好可爱啊，一家人都这么可爱。不知道爷爷在剧里看着孙女和别人谈恋爱是什么感觉？还有人抛出爷爷在剧组帮虞书欣拍照的花絮，爷孙俩感情亲密，也令网友直说好羡慕。剧目播出至今，唯一被诟病严重的或许就是女1号的表演问题了。从4年前的最亲爱的你陈晨晨到苍兰诀小兰花，虞书欣接的角色好像一直在扮演自己，均是天真烂漫略带戏精的萌妹人设。不管是配音加持还是原声出演，所呈现出来的人物独有着虞书欣的作势表演，一次又一次。在大火之后，虞书欣此次出演虞美人，不例外的遭受到多条吐槽，全程瞪眼，动作刻意，只会装嗲，虞美人被演砸了。恰恰相反，如果论角色贴合度的话，虞书欣这次依旧没有失手，因为虞美人这个人物好像是为她量身打造的一般。虞美人美妆界的扛把子，日常精致女孩，因为拍摄需要锻炼出一副随机应变的优秀演技。上司遇到美女纠缠，给她使了个眼色，她瞬间就明白了，踩着高跟鞋一扭一扭走上前来，狠狠一拍上司的胳膊。美女一问他是谁，他把声音拉低，点头表示我是他老妈。在美女的一脸错愕表情时，虞美人对着上司就演了段琼瑶式悲情独角戏，把自己带
带入角色，成为一个气愤继子、不学无术的豪门后妈，又是紧皱眉头，又是抹泪假哭的，硬生生把美女给气走了。除开要给上司打配合演戏，虞美人遇到猥琐大叔也得装出一副友好样子。大叔讲着自以为很有趣的撩妹话语，认为一定能用权势逼虞美人就范，不料虞美人也不是吃素的，用目的来恐吓大叔。看大叔一瞬间害怕的神情，虞美人睁大双眼，扮作楚楚可怜，好似真的对大叔很感兴趣。虞美人曾经是个化妆菜鸟，对自己很没有信心，甚至不敢素颜见人，所以小作精属性对于她来说反倒是用来保护她敏感心灵的。在发现大叔是真的没有眼色对自己动手动脚之后，虞美人的脸一下子就垮下来了，切换到对人高能的性格，想写诗给小姑娘批情操，真是搞笑。针对女一号的表演形式，其实观众评价一直是两极分化的，有的希望她早点转型，不要只演自己，有的则喜欢看小甜剧，觉得可爱女主也没什么不好的。且不论作品，但就小森林而言，虞书欣是演技在线的，能把作一次次玩出新的名堂也是一种本事。最后，作为演艺圈的新人，虞书欣用2部作品就完全得到了大家的认可，也希望虞书欣的演艺道路越来越好，给观众带来更多的好作品。